全油管最快新闻：在春节假期结束后，不少人出现喉咙痛等症状，甚至失声、发烧。据浙江多家医院数据显示，发热门诊、呼吸科患者量明显上升，甚至翻倍增长。专家提示：及时就医，注意个人卫生，加强防控措施。大家在这个季节一定要注意保暖，避免感冒，保持室内通风，尽量避免人群密集场所，做好自我防护。大家要关注身体健康，做好预防工作。订阅新闻极速的最先知晓天下事。